此刻的萧长坤正在书画协会他自己的办公室里，忙着做迪拜之旅的攻略。听张二毛说自己惦记的事儿有谱了，他当时来了兴致，连忙道：“你来协会找我，到我办公室面谈。”得嘞，张二毛爽快地答应下来，脱口道：“萧会长稍等，我马上就来。”萧长坤急忙压低声音提醒道：“对了，到了这儿之后，千万不要当着别人的面叫我萧会长，要叫我萧副会长，明白没？”张二毛纯粹的人精，他哪能不知道这个道理？之所以叫萧长坤萧会长，而不是萧副会长，也是为了讨他开心。但这称呼自然不可能在书画协会乱叫，于是他便笑着说道：“萧会长，我张二毛办事儿，您可以永远放心。”挂了电话，张二毛用最快的速度驱车前往书画协会。此时的书画协会，大几十个工位，稀稀拉拉的只有10来个人，但几十个工位上面都有不少办公用品或者私人用品，让张二毛感觉有些稀奇。他打听之后，一位员工把他带到了萧长坤的办公室。敲门之后，推开门对萧长坤说道：“萧副会长，有人要见您。”萧长坤抬头看见对方身后的张二毛，便摆手说道：“行了，让他进来，你去忙吧。”好的，萧副会长。那员工请张二毛进了办公室，自己便关门离开了。张二毛嘿嘿笑着来到萧长坤面前，在他办公桌前的椅子上坐了下来。坐定之后，他不禁好奇地问道：“萧会长，这外面这么多工位，咋没什么人呢？”萧长坤连忙压低声音道：“别叫萧会长，叫萧副会长。”张二毛贼兮兮地笑了笑，随后说道：“这里又没其他人，您就别担心了。再说我看您早晚也要把这个副会长的副字摘掉。”萧长坤故作谦逊地说道：“哎，话不能这么说，没正式摘掉之前，我就是副会长，不能僭越啊。”说着，萧长坤敲了敲桌面，开口道：“你刚才问外面为什么空了很多工位是吧？”张二毛连连点头：“对对对。”萧长坤伸了个懒腰，笑道：“这就是书画协会滋润的地方了，大家都没什么压力，我们对下面员工也没什么过分的要求，早上起得来就来，起不来就下午来，在这儿做够了。男的可以约朋友喝咖啡，女的可以约闺蜜逛商场，只要填个外出拜访书画作者的由头就行了。我平时也不常在这儿待，以前都喜欢去老年大学扯扯淡，现在老年大学不爱去了，还没开发出下一个打发时间的项目。”说着，萧长坤倍感无聊的摆摆手：“不说这个，烦得慌，聊聊你说的项目，怎么玩啊？”张二毛嘿嘿一笑，赶紧说道：“我今天去古玩街打听了一下，姓周的这次回来，一共就几十万资金，要是让他打了眼，把这几十万亏光，他不就完蛋了吗？不但钱没了，脸面也没了，到时候又得再一次从古玩街灰溜溜滚蛋，到时候您的仇也就报了。”萧长坤一听这话，顿时激动起来。昨儿女儿和叶晨还说，打人是有可能进去的，自己现在是书画协会常务副会长，又是下一任会长的最具优势竞争者，自己要是因为打人或者雇凶伤人被抓，那书画协会肯定也混不下去了。但张二毛的这个办法就好多了，不但自己不用承担任何责任，而且对周良运的伤害更大，就算让自己打他2耳光也没什么意思，看着他倾家荡产身败名裂，才能让自己心里更加痛快。想到这，他便立刻追问张二毛，有什么东西能确保姓周的一定打眼吗？张二毛难得谨慎地说道：“萧会长，要说什么东西姓周的一定打眼，我可跟您保证不了，但是我能找到那种专门坑行家的人。”萧长坤好奇地问：“专门坑行家的人，什么意思？”张二毛解释道：“古董行业造假的太多了，街头摆摊卖古董，撒谎是祖传的或者工地刚挖出来的，那都是酸洗做旧的工艺品，属于最低级的骗术，专骗大傻子的。古玩街上拿来骗一些老外，或者骗一些稍微懂点皮毛的爱好者，那又是另一个层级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些造假的大师，专门造一些以假乱真的东西，骗那些有钱的大玩家甚至行家。
说着，张二毛又道：“这种大师的造假手艺非常逼真，一般都是先找个近现代甚至清朝中晚期高仿唐宋元明的东西，然后把它改造成符合那些时期特质的尖货。就比如用清仿元的瓷器，冒充元朝的瓷器，几万的东西，摇身一变就几百上千万了。最厉害的要数用清朝的仿成化斗彩冒充真成化斗彩的。当年有个大藏家，被人家用这么一个鸡缸杯骗了1个亿。”张二毛眉飞色舞地继续道：“肖会长，您想想看，咱要是能找一个这样的东西，拿去周良运那里开价几10万。周良运一看，好家伙，这他妈至少也是值上百万的东西，说什么也得拿下。等他真拿下了，咱们找个渠道放出风去，就说那东西是假的，他不就砸手里了吗？”肖长坤点点头，笑着说道：“砸手里好，砸手里好啊，砸他的血本无归。妈的王八蛋，当初打我的时候可想不到自己会有今天。”说着，他连忙又问：“二毛啊，只是咱要真这么搞，他犯法吗？”“犯啥法？”张二毛笑道：“古董买卖从不承诺保真的，全世界的拍卖会也都不保真啊，何况民间的私下交易，都是买定离手，愿赌服输。”“好好好。”肖长坤又问：“这样的东西能搞到吗？”张二毛笑着说道：“搞到是能搞到，只是不确定代价有多大，因为这种东西虽然是假的，也不是一文不值，相反，它越逼真的东西价格就越贵。”说着，张二毛解释道：“这玩意儿就跟假钞是一个性质，要是自己画的100块钱，连村头的大黄狗都能看出是假的，估计一张也就能值1分钱。要是只能忽悠住早市上卖菜的老头老太太，估计一张能值个10块20，顶破天儿也就值30。要是大部分人和验钞机都看不出真假来，那一张卖5、60也有人愿意买。”说到这里，张二毛怕肖长坤担心成本问题，于是便立刻拍着胸脯说道：“肖会长您放心，这事儿您不用操心了，东西我来解决，不管多少钱成本，您1分钱不用出。”肖长坤眼珠子一转，心中暗忖：妈的张二毛，你这老狐狸都说搞这种事不犯法了，那到时候从周良运手里骗来的钱，岂不都落你自己口袋了？要是投资5万，回来50万，这就是45万的利润了。你不让我出钱，那不就是也不让我分一杯羹吗？想到这儿，肖长坤立刻义正言辞地说道：“二毛，这种事儿我可不能让你为我担成本，我这儿还有点钱，该多少钱我来出。”肖长坤虽然只说了钱自己来出，但潜台词就是利润自己独享。张二毛鬼精鬼精的，一下子就听明白了肖长坤的本意。不过他张罗这件事也不是为了赚钱，而是为了巴结肖长坤，所以在帮肖长坤出气的同时，再帮他赚一笔钱，那肖长坤岂不是更感谢自己？于是张二毛毫不犹豫地说道：“肖会长，既然您出钱，那到时候赚到的利润我1分不少的给您。”肖长坤笑眯眯地说道：“哎呀哎呀，这怎么好意思呢？赚了钱肯定不能让二毛你跟着白忙活啊。”说着，他大手一挥，爽快地说道：“这样吧，二毛，所有成本我出，净利润给你2成。”张二毛笑着说道：“肖会长，这些都是后话了，我得提醒您一句，选好了东西咱得先给钱，买仿品也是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而且是买定离手，咱选好东西买回来，万一他周良运不上钩，那这钱可就相当于是打水漂了，能不能出手给别人也是个未知数，您要承担成本，那这个风险我得跟您说清楚。”肖长坤笑呵呵地说道：“不瞒你说啊，二毛，要是让我自己去选，我肯定是没把握的，不过这不是由你做参谋吗？整个古玩街要说坑蒙拐骗，哦不对，要说这个包装和讲故事啊，那你张二毛绝对是头一份的，我相信你的眼光，你选出来的东西骗过周良运应该不在话下。”说着，肖长坤又道：“哦对了，退1万步讲，就算这周良运没上钩也不要紧，有钱的人又不止他一个，我相信以你的能力，肯定还是能卖出去的。”肖长坤这话
就让张二毛心里有些郁闷了。他心中暗忖，萧老爷子这话是想让我给他兜底啊？这意思是，就算骗不成周良运，也得找个人骗了把钱给他呗，真是不要脸啊！张二毛此刻已经有些后悔主动帮萧长坤报仇这件事了，之前只是想借机会在他这里做个人情，换个好感，但现在看来，要是这件事没成，自己还得搭不少钱。要真是带着萧长坤花5万块钱买个东西，打算骗周良运50万，要是这件事情没成，自己就得掏50万给他呗。想到这，张二毛在心里感叹：黑啊，真他妈黑啊！不过张二毛心里也非常清楚，妈的这种事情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更没有后悔药可以吃。事情既然都已经到了这个份上，也只能硬着头皮搞下去，只当是还叶大师人情了。于是他便开口道：萧会长放心，就算这件事情咱们没能拿下周良运，我张二毛也跟您保证，无论您投入多少钱，至少能回来1倍。说出1倍这个承诺，张二毛也算是给自己可能发生的损失定了一个上限，本身就是为了骗周良运几十万而已，所以这件事情的投入最大也就10万块钱到头了，超过10万那就没什么性价比了。总不能花100块钱买张100块的假钞，然后去找一家店花掉它吧，那不纯纯有病吗？至于这10万成本，肯定是萧长坤出，到时候东西要是周良运不收，自己就给萧长坤20万，要是东西能找到下一个冤大头，自己还有的赚，不至于赔钱。萧长坤昨天刚得了萧初然和叶晨分别给的2笔5万美金，账上有钱，心中有底，所以十分爽快地说道：二毛，要不说还是你靠谱呢，你看看咱什么时候去看看东西。这件事情他早不紧晚，过2天我就要去迪拜了，争取在我去迪拜之前把这件事办了。张二毛也豁出去了，连忙道：萧会长，既然尽早不尽晚，那咱干脆现在就过去。萧长坤一拍桌子：出发，盘他！